Hello， 欢迎收看《哥哥共哈发》，我是秉华。我们今天来到苗栗，因为荣兴客家采茶剧团在里头排演新的《He Q》，而这一部新的《He Q》相当的特别，透过镜头带大家先睹为快喽。三高城内夜皮囊，有讲有冲，表情更是生动到位。荣兴客家采茶剧团认真彩排新的《He Q》，这部新的《He Q》碰风迷人、幽默逗趣，不但有大量通俗的客家俚语，也充分展现客种文化。碰风迷人是用客家东方迷人茶做一个主题，但是以一个茶议题，不过多方的内容，有烧烤，也有爱情故事，也有传统客家的文化，相当的神奇啊！哈。这部新的《He Q》以茶为主题，不但有浪漫喜剧的元素，也有菜茶文化以及客庄的潮民生活。全台湾总共有7场巡回演出，还有8营腔哈表演，内容精彩可期。第一次以碰风美人茶为主轴，其实我们每年出国都会送我们的客家乡亲或者是海外的朋友东方美人茶，因为这个是属于我们在我们台3县里我们客家人很有名的茶叶。所以这一次我们为了要做这出戏，我们还特别去了解制茶以前制茶的过程是什么。荣兴客家采茶剧团希望用这部新的《He Q》呈现浪漫台3县的不同风貌。亚洲第本行卡斗人底客家 He Q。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讲到客家的八音呢，这个9腔18调就是非常重要的代表。你们也喜欢，或者是你们有听过客家的八音表演吗？保准你听过一次八音，你就会了解客家的音乐传统的文化喽。好了，我们今天学到了新的词，来复习一遍吧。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八音，八音，八音。第二个呢就是戏曲 ，He Q。He Q， 第三个来学到一整句话哦，来看到这句话就是让更多人认识客家戏曲。本行卡多人的客家 He Q， 本行卡多人的客家 He Q， 你们都有学会了吗？好，多多练习喽，明天见，拜拜。